任何一个气功呢，它离不开这个五行气的。哪五行气呢？第一个，横膈膜以上叫上行气；第二个呢，丹田，也就是说我们的肚脐以下叫下行气。那中间这一段呢是什么气呢？平行气，所以带脉呢它是走平的。第四个呢就是片行气，也是我们的双手，双手是四面八方可以动的哈。然后第五种呢就是我们的生命气，也就是说我们的五脏六腑它是生命气啊。那么呢，你所有的气功呢离开这五行气的话呢这是一般我们的养生气功一般单纯养生气功而已就像你说我在教太极我们教太极是有能量的。你要是没有讲究气的运行呢，那么呢，我们只是在打太极操而已，只是一种活络筋骨、运动向上而已所以说呢我们这样气功的话我们就说要有它的能量，能量就是源源不绝像说我们的体力呢很像有用我们的体力一样我们今天呢先跟各位举例就上行气，也就是说胸式呼吸胸式呼吸非常非常的简单，而且呢，这个胸式呼吸每个人都需要做，每个人都可以做，尤其是说有重大疾病者更需要做。为什么呢？他免疫力失调了，所以说很需要说增强免疫力免疫力失调从哪边来呢？就是从我们的我们讲说呼吸道，也就是我们心肺功能开始衰退引起的所以练这个胸式呼吸对于增强我们的免疫力呢，非常非常的重要好，这个胸式呼吸呢很简单。第一个呢就是鼻吸嘴巴吐鼻吸口吐第二个呢它就是快吸慢吐，快吸慢吐。第三个呢要吸出声音吐气的时候呢，吐在气要凉的，不能热的。热的呢是把你的元气给吐掉所以我们吐在气要凉的。现在呢各位呢手指放在我们这边，调整一下嘴型吹气吹看看轻轻的吹，吹来气是凉的就对了。要是热的话再调整一下嘴型一下，有没有都是凉的？要凉的不能热的有没有？凉的对的OK 正确一定要是凉的热的不行热的我们吐气的时候吐在气热的，是把我们的元气吐掉了非常可惜了好，我先示范一下，快吸鼻吸，快吸鼻吸吸吐气的时候看有然后呢要吸出声音这样对好，慢慢吐对正确就是要吸出声音，快吸慢吸来对正确。还有我们吸的声音呢要顺，很顺的方向声音听起来对，听起来很顺就正确的不能吸的就停掉啦就要很顺的声音对有吗？可以有没有什么问题？没问题很简单对一讲就会了哪怕说我们坐着椅子都可以练有的重大疾病者他没办法站着练坐着也就可以了好，接下来要停，吸停吐这个停呢停1秒钟，为什么停呢？就是让我们的血管膨胀一下停止呼吸的意思我先示范一下就这样吸停吐再试看看来对不错了现在呢既然方法对的时候呢我们现在开始把功力拉长功力拉强增强，就是吸停吐的时候呢我们尽量吐慢一点，越慢越好你吐的越慢表示你的肺我讲那个你的气越长你才有办法吐那么长好来现在开始来比赛预备吸
尽量把它吐长一点哈，这样有没有问题？啊，有问题马上问。啊，不用，你就整个提胸就可以了，尽量把吸饱来啊，不用管它说我吸到哪边。好，这样没问题。很容易学，很简单，叫吸停吐啊，鼻吸，嘴巴吐，就那么简单而已。但是呢，很重要哦，这个胸式呼吸呢，我们现在哈，只要把方法练对就可以了。然后明天早上开始呢，哈，在家里哈静练，越早越练好，空气越新鲜。啊，像现在我们现在这个场所呢，这个时段的时候就不适合练的。啊，因为这个胸式呼吸哈，啊要在空气新鲜的地方，啊。像说我们住在都市没办法找到公园啊，或者到山上练，但是呢，我们要选择场地。场地就是呢，像我们这个呢，前面是马路，我们就不要，后阳台就可以了。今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呢，什么事情都不要做，先到后阳台就先做胸式呼吸。做多久呢？说做30口左右就可以了。只要中间我做了10几口的时候，头晕，气筒顶就停掉就可以了。因为刚开始做的时候吸气比较不顺比较容易造成气筒顶。那明天做的时候一样，慢慢做。你看做个30口之后有没有？你看像我们做一口气1分钟的，我做30下就是半个钟头的，那整个人肺活量就很大了。对，所以这个呢非常非常好。只要是各位呢有机会呢到山上爬山的时候呢尤其在瀑布底下，那时候你利用做这个胸式呼吸你会感觉到分多心是什么味道，腹地是什么味道，会不一样，截然不同。就好比说我们家里装给人的腹地抑制剂那种味道一样。不妨介绍各位有机会到山上的时候你可以在那个地方做这个胸式呼吸，你会觉得不一样。还有呢，这个胸式呼吸对我们身体到底有没有效呢？很简单，各位呢去跑操场，跑个几圈很喘的时候呢，你马上做这个胸式呼吸，你做个5、6口、6、7口的时候，你就不喘了。哪怕是跑马地也是一样，害怕很喘的时候，你马上做这胸式呼吸。这里做的胸式呼吸非常非常好。还有呢，我们呢一般呼吸呢就浅呼吸，我们天天有在呼吸嘛都是浅呼吸而已。这个房子里面呢，它有空气但是它里面的含氧量呢有多少呢？不知道。对，我们的肺部的含氧量有多少我们不知道。好比说我们做的胸式呼吸、深层呼吸呢，就好比说这窗户呢装起来抽风机一样，把外面的氧气抽进来。对。所以说我们的身体的含氧量就越来越高，我们肺里的浊气也可以把它清出来，所以慢慢的呢蚊子会觉得很开朗，不会觉得胸闷这些的。还有呢，有抽烟的男士朋友有抽烟的人慢慢的你会觉得你不会想抽烟的，为什么呢？你的肺呢，它喜欢新鲜的空气的，它不喜欢有浊气的，你自然而然可以戒烟。这个非常非常有效因为有好几个案例有抽烟的男生朋友不妨做一段时间，你做1个月以上的，你就有感觉。你看像说准备要离婚的你这个相亲不想抽烟会有这种感觉非常好像胸式呼吸各位有没有什么问题有问题一定要赶快问了不要做错比较麻烦对，有没有？没有的话我们接下来我们做双手的气脉，因为双手它是一个片形器所以说我们要先把这个双手气脉给打通，也就是说把这个水管给清一清我们的动作呢很简单，很容易学，所以你学会的时候，你做得很不错的时候你要去分享你家人在你周遭的亲朋好友一定要去分享出去的好，这个拍双手气脉怎么做呢第一个只要手背放松手背一定要伸直手背伸直，第一个手背伸直，第二个呢手指翘起来，对，食指翘起来那么呢手指尽量用力往上翘，尽量翘，一直翘，对，用力翘，对，食指连大拇指然后翘动作要语气呵成谢谢。来再用力翘，对，用力往上翘，对，越酸越好，忍着，对，要忍着手背一定不能弯一定要伸直手不用提太高，不用抬太高像我这样子斜着15度左右尽量伸直手背尽量伸直，手指尽量翘起来，很酸的对不对？好，现在会更酸了来，不能放掉不能放松，来慢慢提起来对，慢慢放下，不能放松一定要用力下，对，用力下对，
手背尽量伸直，对，酸的忍着，尽量伸直，对，好，慢慢的下，对，会更酸，下更酸，啊，下酸的一段程度的时候哈，会觉得你哈手背有点麻，啊，这个麻是对的哈。像练功的时候哈，越麻越好，越酸越好。那么呢，平常时呢哈，就不要麻不要酸的哈。我们的手越麻的话，越酸的话，表示哈，我们的血路越不通啊，我们的气脉越不通。啊，我们中医呢讲气血循环啊，你只要气血循环舒畅哈，啊，什么毛病哈都会减少哈。好，忍着哈，一定要忍着。好，不能放松哦，不能放松哦，后面还有两个动作哈，不能放松哦。你去放松的话哈，真的就行不进去了，要重做了哈。哦，尽量忍着哈，忍着。好，不要动哦，不要动，还是一样扣住哈，扣住。好，接下来呢，前后哈，来手指往前转，对啊，更酸啊，更酸对哈，然后往后，对，往后对，好，再来往前，对，来往后慢慢的哈，对，啊，记得哦，手指一定要尽量翘，一定要翘起来，绝对不能放松啊。现在麻在哪边？手指哈，对对对哈，手指对。对，像你的10只手指啊会很麻，越麻越好。对，哦，手背还是一样酸的，手背还是酸的。你像为什么手背不麻了呢？手背只剩下酸的呢？啊，只有手指在麻的呢，就是有气麻感下来了哈。我跟你讲说什么叫麻？麻就是不通嘛，肺腔不通嘛，就是气不通嘛。酸的就是血不通。好，尽量哈，这样忍着哈，对，这样忍着，对，一样，这样忍着，忍着慢慢转。好，现在呢，啊，转正，不要动哦，不要动了哈。啊，我有看那个苗家舞有没有哈？苗家舞跳舞的苗家舞哈，他肩膀啊，你先不要动啊，先看我这个跳，肩膀收起来，啊，肩膀收起来，来往下压，一下，来再收起来，往下压。2下就不酸了，对不对？这个没有酸没有麻，对不对？好，再压一下，好 ，OK 了，不酸不麻，对不对？好，这样呢气脉有通了，气脉就下来了。来，现在看到你的手什么颜色？白色。好，白色。红色。对。有没有点啊？红色就是你刚才没有扣住那个气有漏。白色就正确，白色才正确的哈。白色才正确。对，你有红色的话就说那个你没有扣紧，那个你的气有在漏，记得哈。好，做一次绝对会忘记的，对不对？来，再做一次哈。忍耐一下哈，很酸对不对？越酸越好。总有一天你会做到不酸，做多久不一定，有的人不一定。一般来讲，健康人来讲的话，你稍微做个1个月左右就不酸的，身体好的。手指头不麻的。手指不麻一样啊，就是姿势没有标准。没标准。对，就是有气有漏的话就是没有达到效果。所以说这个姿势很重要好，来我再讲一下第一个，来大家手伸起来，手背一定要伸直绝对不能弯绝对不能弯。你一弯的话整个效果就有差异了手臂一定要伸直放下一点点不用太高。第二个10只手指翘起来，对，翘起来，一定要翘起，用力翘，对，尽你所能用力翘。就好比是打鼓印金星的它是用扣的，一直扣，那扣到底还是要扣，用力去扣。我们也是一样，一直翘，用力去翘，对，用力翘，一直翘，对，所以说你手背会很酸，没有酸的话，假如说你没有用力去翘，对，10只手指尽量翘起来，对，这样翘。因为第2次做的时候会很辛苦的比较酸，对不对那我们就时间不要做太长好，来接下来往上提，慢慢往上下，放下来，对，再往上提，对，好，往下，对，好，往上，好，再下，对，很酸忍着，对，尽量忍着，
这个师兄哈，手伸直一点，手这样，对，手伸直才有效果哈。好来，好，对，好，停，不要动啊，不要动，不能放松啊。来前后来，一前，来二往后，一往前，二往后，好，一样的是哈，来一往前，二往后。一往前，二往后，一样点式哦。来，一往前，二往后，好，不要动，好，不要动了。好，来，肩膀提起来，好，往下压，再提起来，往下压，对，来再提起来，往下压 ，OK， 放松，很简单，但做起来很辛苦。但是呢，你只要持续做的哈。慢慢的手呢哈，会非常的舒畅哈，非常的轻松哈。还有说我们有学这个手法哈，也帮人家推拿这些的人哈。你到时候你愿意做的哈，像说手都不会酸哦，非常的好，非常的有效哈。好，刚才做第二次哈，有没有人不酸的？基本上是不酸的，有没有？还是会酸。还是酸哈？有没有？差很多不酸的，不会更酸。一个是更酸，第二个是觉得比较不酸的，比较不酸就是正确。你做第二次的时候，你觉得比较不酸的，甚至做第二次不酸的，就有达到这个效果了哈。好，这样没有问题。先练着开什么？开双手气脉，胸式呼吸。接下来呢做下行气，下行气。下行气我们做太极的时候呢我们也是会做一个动作我们就是这个起势动作，就调息的动作，也是很简单的哦。我们的功法都是很简单好，来，第一个手往前提，轻轻提，手肘不能伸直伸直的话，你一伸直手肘、手背都用力就轻轻提就可以了，提起来，对，好，来，慢慢轻轻放下，好，对，好，来提起来，轻轻提起来，对手手不能，现在手臂不能弯，不能伸直的是要弯的来放下，对。来提起来，好，放下，对，来提起来，轻轻放下，好，很简单，对不对？绝对不能用力哦，你就手掌轻轻提起来，好，放下，对，轻轻提起来，提起来，二，放下，好，我们现在配合呼吸，吸的时候呢。腹部收起来，我们现在是练逆式呼吸腹部收起来，对，然后放下来的时候呢肚子呢往外顶，往外突出，用力，放下来，就吸的时候吸肚子收起来，二的时候吐的时候呢肚子用力，这逆式呼吸一样，鼻吸鼻吐来吸，轻轻的吐，对。来吸，吐，鼻吸鼻吐鼻吸鼻吐，来，再来吸，吐，吸，吐，好，这样没问题，没问题的，对不对？好，下一个动作了提起来的吸，吐的时候呢？假设这有一块木板是在水面上，我们现在把它按下去，是不是有阻力？把那木板就按到水底下去。好，用意念来吸，好，往下按，吐气，同时把木板按下去。好，各位没有用力了为什么呢？好，你有用力的话用力往下按的时候你膝盖会想要弯下去，对，好，这样呢，我们吸吐的时候往下按的时候呢，膝盖不会弯，弯一点就好，有弯就好了，对，来往下按，对，然后放掉，对，放掉的时候站起来一样吸气，好，往下按，来。膝盖弯，整个重心往下，对，全身都不用力只是用意念而已手掌往下按，对，
然后配合呼吸哈，鼻吸鼻吐，来吸，好吐，记得往下按，用力点往下按，对，好松，来吸，好往下按。好，再来吸，好，往下按，好，手掌没有觉得什么感觉？胀胀的。好，麻麻胀胀，好，胀胀麻麻湿湿的都是有气感的存在。啊，这是一个气的感觉而已哈，气我们讲气感啊，但它不是满满真正的气哦。啊，你练久的时候呢，哈，气越动的时候里面哈，那才是一个真正的气哦。那时候有没有真正的气哈？那时候我们后面会谈到哈。那么呢，现在呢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我们刚才吸吐，吐的时候呢是说鼻子吸啊，鼻子吐啊，一样把气吐掉嘛哈。现在呢，我们只要吐出3分，留住7分，也就吐3留7。如何吐3留7呢？很简单，好，看这边好像吸。这样，哦，喷的时候呢，哈，它气出来一点点，然后呢，其实呢，其他气是往我们的丹田下去的，好的，这感觉，好，我们吸气，这样，马上肚子用力，这样，有没有？好，马上肚子用力，紧紧的，啊，吸，好，好，快速的时候是这样子的，这个感觉，那我们先慢慢的吸气。好，当然不要出声音哈，我先让各位感觉到这种动作，啊，有没有照得出来吗？吸，啊，好，你只要把意念上是沉在丹田就可以了，啊，鼻子吐的只是一点点而已，啊，意念放在丹田，所以我们吸吐的时候呢是肚子用力，整个意念是气往丹田走的，往下沉的，所以鼻子出来的气呢只是一点点，啊。因为像直接讲就吐3留7啊，因为就说因为我们时间关系哈，就直接把这个动作哈跟各位讲一下哈，然后各位慢慢去领悟啊。正常来讲，我们要先练几堂课之后呢哈，我们才会谈到这块领域哈。啊，没关系的哈，因为现在大家都很聪明哈，先试着做没关系哈。啊，感觉这个感觉，吸吐，把气吐到丹田里面，沉到丹田里面。好，来，好，试看看哈，我们来试看看哈，啊，有问题就问哈，好来，对，来吸，吐，记得哈，肚子现在用力，气尽量沉，对，轻轻吐，一样啊，手一定按住按住下去哦哈，来，从吸，来，吐。吸，吐，吸，吐，对哈，好，我们做这太极呢，一定不能用力，一定要松，啊。很像松，很像软趴趴的，又不是软趴趴的，哦，它就是松，姿势有，但是整个是松的。你没有松的话，哈，我想说，你用力的话就离心力的，气不会进来，能量不会进来，所以你要松，松完是就是向心力，能量才会进来，啊，这个很重要，啊，所以你要松，啊，只把姿势做正确，然后全身松，啊，这样没问题。哎，有问题赶快问哦，哈，不能把问题带回家，啊。来，快点，都没问题哈。什么时候吸吐啊？啊，对。吸要吸多少？对，一样哈，因为我们的肺活量，因为我们的气的长短而定。啊，我们吸的时候很轻松的吸，然后很轻松的吐，就是要收，不能勉强。所以太极的话就是你哈，很轻松易快啊，不能每个人都定在说我吸多少吐多少啊，不行哈。对，
只有你现在开始能松的时候呢，哈，因为你打太极的时候呢，哈，才能够松。假设你用手去打太极的话，那就叫太极操了哦，那不是在打太极。所以说哈，太极到最后的阶段就是哈，手非手，全身是手。所以说哦，我是用气在打，不是用这个手在打，啊，我不是在打招式，啊，对，要不然哈，你用你气没办法发放出来。好像说太极来讲，最重要是不是捧力量，啊，就好比说，哎，这毛巾我弹轻面上捧，啪，然后它可以飞起来。柔的东西为什么可以弹起来？就是很一点点，发劲它就起来了。对，所以就是你先从松做起，啊，你没办法松的话，尽量绑着，就好比说外下拳一样啊，尽量绑着，你怎么打不出去的？那只是蛮力而已啊，蛮力它有限度的，你蛮力过来，我只要推一点点，整个力量就没有了，对。但是太极不一样，它手伸到哪边，气流到哪边，力流到哪边，而且它的力叫劲，所以说呢哈，让各位呢哈，先练这个哈，第一个胸式呼吸，第二个哈开双股气脉，第三个就是练我们的下行气，以后还要教这个走带脉，然后以后呢也把气运行到我们这五脏六腑，我们的生命气，也就是五行气哈。好，今天先教这3个课程哈，有没有什么问题？师傅请说。你刚才说那个土3灵7哈，是。那我们要不要慢慢关意志力到丹田，还是只要知道就？对，所以说意念2个呢哈，一个是手压木板，第二个呢气往里面吞，沉到丹田。对，先慢慢吸，长期领悟。先吸。对，一样，吸起来先送气起来吸。然后吐3呢？对，吐的时候就是意念是往里面吐，气往里面灌。你就是往我们丹田压下压，所以吐的气你不用管它，鼻子吐的气不用管它。感觉往里面吐。对，这样就正确的。往里面吐3等于有压的感觉。对。压3的感觉。对，所以你整个肚子好像会越来越上而已，而且你不用怕说肚子会越来越大哈，反而会越来越小哈。当你肚子有弹性的时候，反而腹部会越来越小。师姐说。一定用鼻吸鼻吐哈。是。不是用嘴巴打。没有。胸式呼吸才用嘴巴，往下练，有没有那个像你吸的话是用鼻吸鼻吐，胸式的时候是，嘴巴是有，嘴巴，快吸慢吐，好，这样没问题，好，这样没问题的话，待会再试一下再问没关系啊，好，今天看到这边，谢谢各位。